今天是你该报答我的时候。不堪欺侮，他们逃离城市的修罗场。天牛，我们该去哪儿呢？你应该了解我金大陆的为人，最恨的就是背叛。危机时刻的抉择，让他明白生命和家。敬请收看六集迷你剧《野人还乡》第四集。我恳请各位，让他们把孩子领回去。到手的摇钱树是怎么没了？他不是我的。如果我儿子再跑出去祸害乡里，我就没他这个儿子。记住，我们是一家人。欢迎加入大陆马戏团。以后铁牛的事儿，咱们就不管了。艺术呢，是需要美感。我永远都是金大陆的老婆。铁牛找着了，这个是周叔叔送我的收音机，谢谢。看普法故事，品百味人生，这里是普法栏目剧，我是主持人图画。今天我们来看第四集故事。之前我们看到一个野人的出现，让秀水村原本平静的生活一去不复返了。而野人他的真实身份是村民振华夫妇失踪十多年的亲生儿子铁牛。然而一家人呢，他们的相聚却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幸福和甜蜜。因为铁牛十多年里都生活在野外，他生活习惯和方式呢，与现代社会都是格格不入的。他在村里面可谓频繁的闯祸，而振华也不知道该如何面对这个失而复得的野人儿子。这让他用了很多粗暴的方式来管教铁牛，使得铁牛对这个略显陌生的父亲，对这个家庭萌生了更多的惧怕和抵触。而这个时候，马戏团的老板金大陆把铁牛抓到城里面进行野人表演，引起了观众们的强烈兴趣和反响。娇娇逐渐发现了铁牛善良的本性，在娇娇帮助下，铁牛的生活能力和语言能力在逐渐的恢复，他们成为了彼此的精神慰藉和寄托。但是我们也看到了，铁牛一直被关在一个笼子里面，被看作是一只野兽。但娇娇却不断唤醒他，提醒他：“你是一个人。”那么他会再次进行一些觉醒吗？今天咱们就接着往下看。有点那意思了。挂的啊！这没问题。乔乔，你把他弄进来干什么啊？铁牛是人，不是野兽，他也不会无故的去伤人，所以，请你打开他的脚镣。铁牛，自己亲口告诉他。不要人。哎呦，这野人会说话了啊！乔乔，你这驯兽的成果不错呀，啊？
来，再说一句，来。哎呀，师傅，你别弄他。我都跟你说了，他是一个人，他不是野兽。所以说呢，从今天开始，他要跟我们过一样的生活。开什么玩笑啊你啊，娇娇，你想啊，咱们这儿啊刚刚有起色，是不是？一旦他失去了野人的特性，谁看他呀？有人看他吗？咱上哪挣钱去？凭什么就不行啊？观众他们想看的不只是外在形象的野人，而是在表演的内容里所展现的一种野性美。只要他能够保持这一点，观众为什么不买账？娇娇，你现在怎么回事？怎么了？你师傅，我对《美女与野兽》这个节目又有了新的想法。现在呢，只是添加了杂技和舞蹈，我想把它改编成有故事内容的舞台剧。好，娇娇，你这个创意好，师傅没看错你。我会尽快的和铁牛把节目给编出来，不过你得答应我之前所说的所有要求。过来，坐着，坐。怎么样，舒服吗？这个字念家，哪儿来的？妹。你还有妹妹啊？有家的感觉真好。那床给你铺好了，枕头也很舒服，我就住在那个斜对面，以后咱们俩就邻居了。嗯。嗯，但是我总觉得吧，你这个房间里边还缺少点什么。走，我带你出去逛逛。睡觉的地方，床上睡，这里不可以的啊！快起来，起来呀！嘿嘿嘿嘿！哎，算了算了算了，来，来，起来，你看这个，手可以干嘛呢？可以挠痒。
痒不痒啊？挠痒。这个电影的名字叫《人猿泰山》，到时候你表演的时候啊，就要像电影里面的男主角一样，动作要狂野有力，而且还要有美感，懂了吗？真懂啊。先生们，女士们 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Welcome to 大陆马戏团。接下来将会带来的演出就叫《美女与野兽》。
看来。喂，我是金大陆啊，啊，大陆马戏团团长，啊，采访我是不是？啊，这个采访野人呐、啊，这野人呢、啊，我跟你说啊，他不会说话。哎，对对对对对，要不这样，你采访我们这儿的女一号娇娇。哎，对对对对，一样的，一样的啊，啊，采访我也行啊，行行行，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等你，等你，等你。娇娇。我跟你说，火了！哼，你看着没啊？这电视台的、这报纸的，都要来采访。不行，我要给你们做海报，做宣传海报，把你的照片呢贴的到处都是，啊，大街上、景区里面。到那个时候啊，娇娇，你就火了。师傅，那你的意思就是说，以后我们马戏团就不会有经济危机了？对呀、啊，你们都看到了吗？啊，咱现在这生意这么好啊，天天都是人满为患。不行，我得发几个帖子，得传到网上去。快点！啊，铁牛。我们成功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很快就要出名了，而我的梦想呢，也马上就会实现了。铁牛，你的梦想是什么？什么呀？我问你梦想是什么？你知道我的梦想是什么吗？我的梦想是要去太阳马戏团，登上更大的舞台，让全世界所有的人都认识我。如果有一天我走了，你可要好好的照顾自己哦。回寝室啦，走啊，铁牛。娇娇，师傅，这么晚了有事吗？这美女野兽啊，获得巨大的成功，师傅啊，先给你庆祝庆祝。一会儿啊，我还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。什么好消息啊？进来说。来来来，进来进来进来，来呀，来呀，坐坐坐坐坐。娇娇啊。咱们这个节目啊，现在是越来越火。我已经跟好几家谈好了合约了，等咱们这个景区的合约一结束，我马上带着你，带着大家，全国巡演，怎么样？师傅，你不是答应过我说，等这台演出结束，马戏团赚了钱，你就会送我出国培训吗？出国培训为了什么呀？你还不是为了出名？你现在已经有名气了，到时候全国巡演回来以后，你的名气会越来越大。你是不是从头到尾就没有想过要送我出去？娇娇，其实师父是舍不得你啊。你这个骗子，你从头到尾就是在利用我。
怎么能这么对待师父？你忘了，谁送你读的书，谁把你养大？我就算是养条狗，也要冲我摇摇尾巴。今天是你该报答我的时候了。你们两个啊，怎么着，演出感情来了是不是？翅膀硬了是不是？啊！天宁，师父，今天的事儿，我可以当做什么都没发生过。你走吧。我走？怎么着？让我走了以后，你们两个在一起？啊！你个贱货！天牛，我们该去哪儿呢？如果说旅馆的话，会被发现。我知道。金大陆真的在这儿，抓住那小贱人，给我往死里打！你们在门口守着。老公，铁牛和娇娇就这样逃离了大陆马戏团，而前方等待他们的最好更多的挑战和波折。而另一边，詹皇赶到马戏团去看望铁牛。但是他也不知道此刻儿子已经逃离了马戏团了，而他更不知道铁牛这次出逃将会掀起更大的风波，很多人物的命运也会因此发生改变。铁老板，哟，你头怎么了？我来领这个月的工资，顺便给你捎一些我们的特产鸡蛋什么的，都是给你的。你来的正好，我正想找你呢。找我有什么事吗？把他给我绑起来！金老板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去问问铁牛啊。铁牛，他怎么了？啊！差点把我害死！我问你，你那个野人儿子呢？我真不知道。你不知道没关系，去把那个周正给我找过来。就这胆量，还敢到这儿来啊？金大龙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你马上把人给我放了，这是法治社会，也太无法无天了。你少跟老子说那些冠冕堂皇的废话，老子不想听。法治社会是不是？行啊，那我就去报警，我看警察怎么说。我告诉你，是他们不义在先，我就是要拿铁牛跟娇娇来换这个老家伙。我不知道他们在哪儿，他们也没找过我。既然这件事情是他们闯出来的祸，该承担的责任我来担着。痛快，我就喜欢跟你这种痛快的人打交道。行，那我就一口价，10万。10万？你抢人吧你！这轮不到你说话。
我答应你，但不过有个条件，10万，一次性解决所有的问题。你先把张哥给放了。另外，以后不许找铁牛和娇娇的任何麻烦，还有，他们也不用回你的马戏团。成交。没想到你在这个洞里生活了这么多年。考好了吗？宝文，挺香的，好烫好烫好烫。挺好吃的，你看看你啊，以前老是吃一些生的东西，多吓人呐！哎，你掉到这个山洞里多久才找到出去的路的？天哪，这么长时间都见不到。对了，你既然都已经找到了回家的路，你还回去偷鸡了，那你干嘛不回家？哎，算了，别去想这些了，这些事儿都已经过去了，别害怕。可是我现在很害怕，他毕竟是我师父，是把我从小养到大的人。可是我却……难怪家里边都没人喜欢我。我就像是一个气球，飘啊飘啊，永远都落不了地，扎不了根。想家了。想家就回去看看吧。没关系的，我一个人待在这儿就行了。你呢，一会儿就悄悄地回去看一看。Thank you.
没事吧？来，把药喝了。老太婆，你这老毛病还没好呢，你这衣服别做了啊。嗯，我这身体啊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好。这天气冷了，我得赶紧抓紧时间给铁牛做几身厚衣服。对了，你去看铁牛，他怎么样？他好着呢，好着呢。等我这身体稍微好一点，我也到城里去看他。最近啊，我老是做噩梦，我这心里啊不踏实。行，先把药喝了吧。才回来啊！这里好冷啊！生病了？好冷啊！真是个傻瓜，走的，你瞎嚷嚷什么呀？你真是！爸，你看，妈，你看那兔子，还有野果子，一定是铁牛回来了，一定是他回来了。他在哪儿呢？他，铁牛，铁牛！哎，别喊了，我知道铁牛在哪儿了。
金老板，这钱都给了，我们还跟着他干嘛呢？你应该了解我金大陆的为人，最恨的就是背叛。铁牛跟娇娇背叛，就算是他们跑到天涯海角，我也不放过他。铁牛，铁牛，你就是娇娇是吧？嗯，您是铁牛的父亲吧？张叔叔好。啊，对了，铁牛，你看爸爸给你带了些吃的，还有被褥啊。我说你这个人了，你既然回来了，干嘛不回家呀？来，你看我给你带的东西啊。哼，不错呀，啊！你们这一家人算是团聚了啊！金老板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们可是说好的，周震已经给过你10万块钱，你答应过要放过我儿子的。我答应过吗？我怎么记不住了啊？真是耍无赖呀你！你算个爷们儿吧你！这轮不到你说话。不要！师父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叫你师父。是你把娇娇从小养到大，所以我感激你。但是这并不代表我就必须得服从你。也许没有师父，就没有今天的娇娇。所以娇娇这条命是师父给的，你要是想拿走，随时都可以。只是，请你放过铁牛。娇娇，师父我从小把你养到大。都到这个份上了，还向着这个野人说话，想死是不是？行，要死你们三个一起死。首先，我们来梳理一下本集的法律问题。金大陆将张华拘禁并向周正勒索钱财的行为，
涉嫌了非法拘禁罪与敲诈勒索罪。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》第238条规定，非法拘禁他人或者以其他方法非法剥夺他人人身自由的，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、拘役、管制或者剥夺政治权利；具有殴打、侮辱情节的，从重处罚。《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》第274条规定，敲诈勒索公私财物数额较大或者多次敲诈勒索的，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、拘役或者管制，并处或者单处罚金。另外，金大陆持有枪支并射杀张华的行为均涉嫌违法。根据我国《枪支管理法》第一章第三条规定，国家严格管制枪支，禁止任何单位或者个人违反法律规定持有、制造、包括变造、装配、买卖、运输、出租、出借枪支。我国刑法第128条规定，违反枪支管理规定非法持有、私藏枪支弹药的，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、拘役或者管制；情节严重的，处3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。另刑法第232条规定，故意杀人的，处死刑、无期徒刑或者10年以上有期徒刑；情节较轻的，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。金大陆罪行累累，最终将会数罪并罚。铁牛十多年来生活在野外，对父亲、对亲情、对家庭几乎都没有什么概念。但是在马戏团里，因为娇娇她的不断帮助，逐渐唤起了铁牛内心深处对于情感的那一份感知。但是非常遗憾，他没来得及去接受、去体会那份亲情、去理解父母那份爱的时候，张华就为了救他而付出了生命。而这一切不让铁牛遭遇怎样的情感冲击呢？他之后的生活会因此而遭遇新的影响吗？另一边，我们也看到了铁牛娇娇经历过种种之后，开始彼此坦诚心意，聊起了童年的往事。此刻这份感情对铁牛来说却像是一把双刃剑，铁牛还没有察觉到这份感情会经历更多的世俗考验和现实的冲击。铁牛和娇娇他们能否经受住这一切呢？明天请不要错过第五集故事。看普法故事，品百味人生，这里是普法栏目剧，我是主持人图画，再见。阿姨，我会跟铁牛一起赚钱养家。你们到我的酒店工作，凭你们的双手养活自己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你瞎眼了你！你们就这服务啊？烫伤了还打人？要么他走，要么我走。以后不要再对我抱有任何的希望，我们两个是不可能的。凭你这脸蛋和杂技功底，一定会成名。铁牛，这是我男朋友。现在又加上一个傻哥哥回来吃闲饭，他肯定有点接受不了。铁牛他哪里傻了？到底谁嚼舌根子呀？你蛮好好好的。